娱乐圈武打男明星有很多，不过大家更喜欢的是谁呢？今天分享几位从小学武的男明星。甄子丹出生于武术世家，他的母亲是一位武术家，所以在很小的时候就被武术氛围熏陶，特别喜欢武术。后来被家人送到武术学校，19岁就获得了国外武术大赛冠军，之后进入演艺圈，在叶问、杀破狼、精武门中的武打片段都有着出色的表现。武术风格多变，可以是现代格斗，也可以是传统武术。说到李连杰，大家会想起他的电影《少林寺》、黄飞鸿，还有方世玉，这几部作品曾经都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当时的李连杰也是相当的火，个人非常喜欢他的武打戏份，动作行云流水。他在7岁时就进了武术学校，之后凭借自己的天赋和努力，连获5次全国武术比赛冠军，真的厉害。这应该就是人与人之间的差距吧。想必好多人都是看成龙大哥的电影长大的，他的电影大多以喜剧动作为主，武术招式灵活多变，还时常给观众带来欢乐。成龙大哥7岁开始学武术，17岁进入演艺圈，从跑龙套到如今的国际巨星，他所付出的努力，真的是一般人难以想象的。随着年龄增长，他们已经慢慢老去了，不过现在看他们的作品，还是满满的回忆。